祝贺我的二哥牧羊和我的兄弟长脸在上海小美术馆的画展圆满成功。2016年的春天万物始生，一个非常吉利非常吉祥的一个时刻。在上海的小朋友，大家拉帮结伙的去玩去看，是二哥牧羊和长脸的人格魅力的延伸。大家好，我是歌手打闹老道，在这里衷心的祝愿牧羊兄长脸兄弟的画展圆满成功，顺利吉祥。这次因为时间的原因去不了上海，参加不了你们的画展，下次一定会去参加，祝愿你们吉祥如意。大家好，我是布衣乐队的主唱吴宁月。2016三月春季，万物生长魔都，我的好朋友长脸和赵牧羊的联合画展将在上海小美术馆举办。这两个人呢是两个完全脱离了正常的艺术生活轨迹的人，两个人的生活都充满了特别的传奇色彩。这样传奇的二位呢又非常有个性的，会产生出什么样的火花，画出什么样的画，我们都非常好奇，拭目以待。那希望朋友们能去上海小美术馆支持两个传奇的宁夏人的画展。大家好，我是来自宁夏的武瑞。2016三月春季，万物生长魔都，祝贺好朋友牧羊和长脸的联合画展成功，让我们共同见证这两位来自大西北狂野派跨界艺术家的惊世作品吧。小美术馆见。这一次长脸跟牧羊一起做这个联展，除了他们是俩好以外，我觉得有一个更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两个人都相信出来的是真实的，两个人都相信真实，两个人都相信。我是赵牧羊，祝贺我和我的兄弟孔浩章的联合画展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张楚，我现在正在困在一个乡间的一条小路上，然后旁边是我的家，然后我进不去了，但是我在这里要做一件我必须要做的事情，在这里祝贺牧羊和长脸他们的合作一起的画展在上海顺利的成功开始，然后希望有更多的人看到他们的音乐人的绘画作品，他们的内心表达可能会有一些特殊的奇怪的世界，是吧？就像这个乡间的路上生活很奇怪。谢谢牧羊哥长脸，好久不见，得知你们要在上海举办个人画展，我在这里由衷的为你们感到高兴，在清岭脚下，祝福你们的画展圆满成功。热爱喜欢你们的作品的朋友们有福利了，赶紧去在现场观看这两位大艺术家的作品，你们会在他们的作品当中感受到他们不同的生命形式。我在这里再次祝福你们的画展圆满成功，也希望两位大艺术家多多出好的作品，与热爱你的朋友们一起分享。再次祝福，在清岭脚下。大家好，我是航海网络，我离太阳最近的地方有的蒙古，祝愿我的老前辈牧羊哥哥以及我的兄弟长脸
上海省的这个画展圆满成功，你们两个牛逼。牧羊兄，孔浩张兄弟，他们现在要在上海开他们的个人的联合画展，我呢在这里祝他们画展举办成功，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张全，我是马雪松。2016在万物生长的春季，我们的朋友牧羊和长脸在上海举办画展，上海的朋友可以去玩。牧羊和长脸都是很多年的朋友，他们都是宁夏人，也都是多才多艺的艺术家，预祝他们的画展成功，加油。大家好，我是谢天笑。2016年3月份，万物生长魔都祝贺好朋友牧羊和长脸在上海举行联合画展，在上海的朋友可以都过去玩，谢谢。三月来上海看牧羊和长脸兄弟的画展，一定会很有意思。大家好，我是王磊。阳春三月，万物生长。在这里祝牧羊以及长脸在上海小美术馆举行的画展圆满成功。牧羊，门不是打鼓了吗？唱歌呢吗？现在开画展了。哦，长脸我知道吗？孔浩章是吧？他们要联合画展。不管怎么说了，祝他们画展举办成功，圆满成功。